多。下雨，川川慢慢出来，支架忘记带了，只能拿在手上。拿在手上这样镜头有水也不知道，有时候拍不到。哇！哇！前几天过来见水，见那么多，哇！鱼就在这边，看看。不，轮子如果全部淹了也没用，赶快过去看一下。到了第一个轮子，感觉密密麻麻，里面全部都是，赶快撸起袖子。上面死了一条罗非。哇，支架忘记带，这样真的很难操作，整个轮子都在震动。提起来，感觉全部都是清道夫，还有埃及。先把它拿桶倒出来。拿起来了，这么多，哦，这条还想跑，啊！没有带支架真的很麻烦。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。说天气好，再出来，铁粉一直在催，我怎么能不出来？你为什么一倒出来就在动？啊，你为什么出来不动？你为什么也不动？啊，你出来还躺在那边，你不能趴着吗？还有这一条不出来的，卡在碗里面。下次我带铁铲过来，全部把你活埋了。哇，给你放出来，你还摆侧着那个姿势，要叫我怎么拍？不是，要叫我怎么敲？真是的，赶紧收拾一下，轮子放下去收下一个轮子。这一个，诶，怎么也是死的一条罗非鱼呀？不是，死的一条鲤鱼。什么东西把你搞死的？我给你报仇！埃及清道夫。
我把它收上去，帮你报仇。收上来了，就是这些东西，把它搞出来80，然后去下游收一个骡子。还有另外几个，那个地方没有埃及和清道夫了，不知道有没有暴龙。80，你游这么快干嘛？还是没叫我出来？那你出来又不动。80、160，你出来不动，我怎么看得到你？啊，你等我说才动，已经太晚了。啊，你还舍不得出来？我最讨厌这种不老实的。你小也要160，太不老实了。笼子放回去，继续收笼子。哇，这边整个笼子都被淹了。有没有种东西呀？奇怪呀，怎么每个笼子都会死一条鱼呀？这笼子是死罗非。不会吧？白条还有鲈鱼，这搞什么节奏？先收上去再说。看看这笼子，没有种埃及和清道夫，种这个翘嘴放掉，翘嘴放掉。哇，这个小鲈鱼好漂亮，放掉。哇，好漂亮！七星鲈，淡水鲈鱼。不废话，赶紧去收其他笼子。完了完了，这里涨水涨太多了。如果笼子全部淹了，有种鱼也是挂了。没带相机，还有露出一点，还没有全部淹掉。这里边，我靠，涨水涨这么多！还有露出一点，哇，手摸不到。有重，有重，有重！我靠，好多，好多黑鱼，还有其他鱼。这边是没有埃及的，看不清。把笼子拿出去。像这种地方，黑鱼是最多的。这个地方是没有埃及的，也没有清道夫，因为比较高。下游就有，下游车能到，这边只能摩托车跟走路。先收上去。哇，没有带支架，真的不好操作。等一下看半路去找钓鱼的钓友借一个。这么多，哇，弄到水了，擦一下。1、2、3、4条黑鱼，还有黄骨鱼，本地塘是这么大一个。这个本地的，这不是埃及啊。
它胡子是跟埃及一样多，但是你看它的头，它是比较圆。先倒出来给你们看一下，太刺激了！倒出来，倒出来。黄骨鱼跟清道夫一样讨厌，倒又倒不出来，一直卡在那边。哎呀，不管它了，等一下再倒。我靠，这黑鱼2斤多、3斤的，这个2斤多吧。这个应该1斤多，这个小的，这个要放掉，单产就放掉。哎呀，哇，这本地弹脚鱼，你看，这么大一条，这条其实不小，就跟这一条比就差很多。这个小的，这个也要放掉。这条黄骨鱼就是喜欢卡在这种地方。这条黄骨鱼3、4两应该有，弄出来，然后继续。这个本地弹脚鱼小的放掉，这个黑鱼1斤多，这个也要放掉。这个要拿也可以，但是我是要放掉了。这种它已经会繁殖了，让它去繁殖。中跟小放掉，这2条，这条其实个头不小了，本地弹脚鱼，这条是特大，这些就搞回去了，继续收笼子。走到这边差点摔下去，这个就真的是全部淹了。有没有中什么就不知道。诶，只中1条罗非，什么都没有。应该没有破洞吧？算了，收掉，这边太不好走了。收工了。雨越下越大，水都满到这种废弃的田上来了。